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每天要走路是接地气，每天要喝水，这是人寿命的长寿之道。每一天你们说离得开火吗？烧饭是靠什么的？你们火柴用的多不啦？冷的时候是不是要增加点热量啊？增加点热量是不是要用火啊？风呢？热的时候要不要风啊？所以地水火风是维护你身体健康、生命延长的一个基本要素。三毒贪嗔痴，毒不毒啊？贪心啊！你说说看。哎呀，过去有一句成语叫人心不足蛇吞象啊，像一条蛇要把一个象要吞进去。你说人心不足蛇吞象，很可怜的。嗔呢，恨呢，我一定要报复啊，我一定要啊，他搞我了，他不想想他搞你，你搞过他没有？你们要想一想，任何的果来了跟你们的因有没有关系？愚痴呢，那就不谈了，做出来愚痴的事情，为了贪一个事情没贪到，结果被人家骗了。很多人说我用小钱来赚大钱，赚不到被人家骗了。明明想不到的事情我要想，明明得不到的事情我想去得，你这个人就是愚痴啊，很可怜的。随缘吧，其实给你们一段时间，有的时候停一停，静一静，非常好。所以人生啊，一辈子不能一直很好的风风火火一辈子，也不能一辈子都很倒霉的，这两个都会损害你的意志。实际上人最重要的就是做一件事情之后要安静下来，停一停。有的时候一种回味，有的时候就是一种思维，你会总结一下再重新开。就像你们开长途汽车一样的，开了三四个小时，你得停下来喝杯茶，用个卫生间，然后调整一下心态再开始，有什么关系呢？人生一辈子就是这样的呀，这个就是很重要的呀。你看停下来的停边上一个人字，你看这个右边不是像一个亭子的一个亭吗？所以人要经常要反思，反思有时候比前进还要重要，没有反思的人永远不会前进的。那么六贼指人的六种情绪，我问你们，眼睛会发脾气吗？眼睛凶起来，你们回家照照镜子，你们的眼睛是不是三角眼？经常三角眼的人很凶。妈妈把你们生出来的时候，个个都是圆的。三角眼是自己锻炼出来的，自己拿面镜子照照自己，慈悲不慈悲？照照你们到底有没有良心啊？像不像佛呀？对不对啊？好，第二个是耳朵。耳朵会恨吗？耳朵怎么恨呢？听到了开始恨了，听到人家讲我了，听到发脾气了。耳朵听到东西不一定真的，你们一整天在放大悲咒，然后呢等到没有大悲咒停掉的时候，耳朵里好像好像还在放大悲咒。中国自古以来传统文化里面讲的余音绕梁，鼻子会生气吗？
是不是个贼呀？闻到了香的了就去吃了，闻到了好的东西了就想要了，闻到了女人身上擦的香水了开始动邪念了。我告诉你，全部都是这个鼻子出的事情。闻到烧烤了又想吃荤的，所以就闻到了你就开始想做坏事吃荤的。舌头，我问你们，舌头会不会生气啊？舌头生气的表现形式是什么？骂人啊，讲谎话呀，妄语啊。你看你们讲话如果没有舌头还讲得清楚的？你们讲话讲得好全靠个舌头啊，在调节呀，这个舌头会调节的呀。你要是说喝酒醉的人，你说他讲话讲了没有舌头了，中医里边把舌头当成很大的一个事情了，请你把你的舌头伸出来给我看看，叫看看舌苔。白的说明你脾虚，红的说明你血压高，血脉不和。它有道理的，舌头是造业的根，是说谎的根，是妄语的根啊。所以舌头要管住啊。每个人的舌头在里边动了，开始了就开始骂人了。你看你舌头没有的话，你说你这个人还能说什么话？听不清楚了。所以舌头非常重要。所以你看一个人讲话能言巧辩的人，他的舌头都是很厉害的。但是要讲好话，不要去讲坏话。那么身体不谈了，身体的情绪我说不谈了吧。现在高科技照在你身上可以知道你的情绪变化，温度多少就知道你这个人会不会啊发脾气闹。一个人要想闹的时候，他只要这种机器往你身上一照，马上就能看出来你这个人情绪的变化。现在科技已经做到了，我相信以后坐飞机，你看它有一个东西，你们如果有温度，它那个机器放在那里它会叫的。如果有一个人温度特别高，体温超过了它就叫。其实道理都是一样，就是一个人要吵架之前，发脾气之前，发怒之前，他的体温会加高的，他的情绪会变化。所以很多什么探测器啊，这种心理探测机器啊，它就是靠着这些东西。因为人的血脉加快，血压升高，人的温度升高，这个人很快就要发脾气。那么你们能不能在发脾气之前先按一下自己的脉搏，喝点水？我告诉你，你们躺下来就不会吵架了。为什么？你看有几个人躺在床上吵架的？吵架全部站起来吵架的，几个人躺在床上骂人的？血脉平和的人不会吵架。那么身体要当心，还有一个心，心是最会闯祸的东西。如果心控制不好，那么你眼耳鼻舌身全部都开始闹了。当一个人如果六种情绪全部都在身上发泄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眼睛嘛瞪出来，脸嘛发红，舌头嘛在骂，在增加自己的热量，然后呢耳朵听到的都是刺耳的事情，接下来诸魔来侵扰，所有的魔性都来侵扰你了。所以一个人越发脾气越做错事情，越做错事情越发脾气，恶性循环。所以你去看吵架为什么吵到后来会越吵越厉害，会最后扔东西啊，他要听到一件东西响了之后才会停下来。因为任何的魔只有你声音特别响他就停下来了。所以你看吵到最后两个人在吵架，听到警车叫了停下来了，对不对啊？如果两个人吵架吵到最后砰一下子，对方哪一个男的女的把这个东西一砸，咣一下大家不讲话了。就是魔在身上的时候你要叫他停是停不下来，只有给他一种刺激的东西他才能停下来。其实在心理学上来讲，这些就是让你整个的五官受到一种刺激，而这种刺激是超乎你正常思维的，就是你没想到的事情啪来了一下停下来了。
所以你们要好好学的，再跟你们讲心理学啊。所以吵到差不多了，不要再吵了，没意思。夫妻两个啊，谁让一步啊，就用不着到后面砸东西。现在是砸东西都要挑的呀，看哪个便宜。当时脑子里我要砸这个杯子，这个当时买了3块多，很便宜。砸这个呢，要想一点，一想30几块，不砸砸小的吧，对不对啊？所以一个人要记住，当他发脾气的时候，他是失控的。失控的人从脸上第一开始表现，啊，眼耳鼻舌身意全部都颜色变了，血脉冲上来，人简直就是不能控制了，那么魔就来了。那么你这个时候就失去了菩提心，叫失去菩提心。那么这在佛教里面讲一句话呢，叫因祸如是菩提心故。就是说一个人如果要不让魔来侵，要改变，要因祸如是菩提心故，就是所以呀，要得到菩提的心啊，你要改变啊，魔来侵扰啊。所以一个人讲话声音太响，你看看最近飞机上发生个事情，只要你讲话在飞机上现在响一点点，马上人家就以为你失控，就影响飞行安全，马上就叫警察上来把你请下去。这是什么道理？这就是我们说一个心啊，你没有菩提心，你这个人讲话就会响，不能够忍耐了。能够忍耐的人啊，他这个功德很大。你看忍耐的人得平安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一个人能够忍耐的人，他是一个有修养的人，他能够得到别人尊敬的了。